随着中秋节临近，月饼市场日渐火爆，由此也衍生了让宠物食用的特殊月饼。近日，记者在广西南宁市一家连锁宠物医院看到，一盒盒与人食月饼外观一致且包装精美的宠物月饼被摆放在显眼位置。每盒月饼包含鸡肉南瓜、鳕鱼高丽菜、牛肉红豆、鸭肉紫薯等四种口味，售价在69元人民币每盒。宠物医院院长秦小丹介绍，传统月饼含有油盐，所以不适合宠物食用。宠物食用的月饼需采用去油去盐、低温烘焙的方法进行制作，选用的食材也以适合宠物肠胃健康为主。那里面的食材一般呢有，鸭肉啊，然后金枪鱼呀、鸡肉啊，然后蔬菜的话呢，它会加入一些南瓜呀、紫薯啊、土豆泥呀，这样，就是主要一个适合宠物肠胃健康的一个食材。秦小丹告诉记者，自2017年开始销售宠物月饼以来，销售量逐年增加，购买人群主要以90后喜欢尝试新鲜事物的年轻人为主。以我们的数据统计来说，可能还是会以90后为主啊，他们可能比较对这些新鲜的事情会比较接纳度会比较高，所以他们会比较愿意尝试。那不仅自己购买，也会买来赠送给自己的朋友。近年来，随着人们经济收入提高，消费能力增强，宠物也已然由看家护院的角色转变为家庭成员。因此，人们也越来越多地开始强调宠物生活仪式感。记者在电商平台浏览时发现，销售宠物月饼的商家并不在少数，所售产品从几十元至上百元不等，且销售业绩均不俗。90后宠主罗林慧告诉记者，他不仅会购买宠物月饼，还会在狗狗生日时定制宠物蛋糕以示庆祝。之前有买过，因为觉得狗狗应该过一个中秋节吧，因为其实狗狗就像我们家人一样啊。